今天呢，我们是跟你讲一个题目的下半值啊。上次两个礼拜以前呢，是讲什么东西啊？我信但信不足啊。那么实际上呢，刚才也提过，九月份是我们的宣教月啊。什么是宣教啊？什么是宣教？宣教的意思呢，就是把我们宗教信仰啊，我们基督教的信仰呢，全然开去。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做啊？为什么我就要宣教呢？因为我们信耶稣的人，我们相信呢、啊，如果一个人不认识上帝，不接受上帝，会带来长远，不但是长远呢、啊，是永恒的一个的后果啊。所以呢，我们很希望，越多人能够了解、相信啊，这个是他们有一个很大的祝福在里面。圣经是怎么讲的呢？我们先看两节圣经，很短的哈，跟这个宣教月有关，在约翰福音第3章18节里面讲得很清楚了。他说信他的人不被定罪，不信的人已经被定罪了，因为他不信上帝独一儿子的名。然后呢，马太福音啊也告诉我们说，这些人呢要到哪里去呢？要到永营那里去。那些义人呢？什么是义人呢？在圣经里面就是说，哪一些因为相信耶稣基督而被神称为义的人，就要进到永生里面去。那么所以如果你不信耶稣的话，你感觉到哎呀，这个话什么永营啊，我都不相信，这个对我来讲没有什么意义，没有什么作用吧， OK、所以呢、今天我要讲下半值、就是说、我信但信不足这个题目。如果你记得我上次讲的时候呢，我跟大家分享，实际上、在我认识的人当中、不晓得你们的朋友也是是否这个样子，很多人不是不相信在冥冥中有个主宰，很多人相信有上帝有神的 ，OK， 甚至呢，上次我讲的时候呢，有些科学家 ，OK， 他们正在研究人死后灵魂不灭，我最近有兴趣去看一些量子力学，有没有听过啊？那个 quantum dynamic 啊，平衡宇宙啊哪一类的，很玄妙了啊。原来呢，有些科学家正在去研究人死了以后，他的肉体是死亡了，但是呢，他的灵魂仍然存在的。现在越来越多科学家相信有灵魂的这个存在，灵魂在人死后还是活着的啊。那么，但是呢，为什么这些科学家还不信呢？既然他相信有灵魂呢，有上帝了，对不对？为什么他们不相信有上帝呢？为什么还不能够下定决心呢？哎呀，因为他们心里面还有一些疑惑的地方。我相信这个也是我们今天很多人呢、有的问题吧。这些人，如果你记得上次我讲的时候呢，比如说有些人感觉到，哎呀，信耶稣，缺乏那个证据嘛，不太科学嘛。但是我刚才已经讲了，现在科学家也开始研究灵魂的问题了，对不对？那么另外上个礼拜我，前个礼拜讲的时候就是说，哎，还有一些人说，如果有上帝啊，上帝是那么伟大，那么慈爱，为什么这个世界啊？还有那么多的邪恶的事情，那么多的苦难，上帝为什么不做点事情呢？那么另外一个原因是啊，我尝试向上帝祷告啊，但是上帝不听我祷告，如果他不听我祷告，他都不听我祷告，我现在干嘛呢？那如果你不晓得这些问题的答案，你忘记了哈，你可以到我们会员的网页哈，你一个信实重温或者讲道重温那个 button。那么你可以再听啊，牧师上次从圣经里面呢，给我们有什么的答案？所以今天呢，我们是讲下半部啊，下半部啊，就是另外有一些人，他们不是不相信有上帝，不是不相信冥冥中有个主宰，但是就是下不定决心呢、为什么呢？今天讲另外三个原因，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说，他感觉到信仰啊太难了，宗教信仰呢是超越人的理智所能够明白的，所以呢，他们说既然这个样子人都不能够明白通透嘛，就不如不相信哦。OK， 他们就不肯接受了。那么这些人呢，他们感觉到超越理智嘛。OK， 我称为他们是不可知论者啊，就是什么都不可知嘛。他们认为除了没有充分的那个证据啊，叫人断言神存在或者是不存在，都是有神的存在啊，都是我相信有神的存在，但是神太高深了嘛，是人不能够完全明白的，
是人不可知道的啊，是人不知道的。所以我刚才所说嘛，他们这些人呢叫 agnostic 啊，英文是 agnostic， 就是不可知论者。OK， 那么他们不是否定有神的存在，但是他们不能够知道有没有神的存在，他们以为人是没有办法知道的。所以实际上呢，这些人是什么人呢？啊，我给他另外一个名字，是那个宗教的怀疑论者，啊，这个一个什么都，因为他认为这个太高深太奥妙，人根本不能够去认识上帝，啊，因为这个缘故呢，他们就感觉到了，实际上，人也不可能得到有真理，啊，这些人是这样想的。那么我做了牧师几十年哦，我做了牧师几十年，啊，在我服侍的那么多年里面呢，我只是遇过一个人，他坦白跟我说，牧师我是不可知论者 ，I'm a agnostic。那么这个人呢，见中会来教会听听道这个样子的啊。那么但是呢，当我要跟他讲到那个人生啊宗教信仰的问题的时候呢，啊，他就会提醒我了 ，I'm a agnostic， 啊，我就是一个不可知论者 ，OK。那么跟着呢就不能够再谈论什么东西了，他根本不想跟我谈这个话题嘛。那么当我跟他接触多几次以后呢，那么我就发觉实际上啊，这个人实际上是不想去面对人生的无常跟人生的不确定性。你同意吗？人生很无常的，对不对啊？人生很多时候呢都能够不确定的。不错了，我们今天也不晓得明天有什么事发生，你晓得吗？我做牧师我都不晓得啊，我知道明天要做什么事情，但是做得很成功吗？啊，有什么难走吗？什么事发生吗？我不晓得啊，这些人就是这样讲嘛。我今天都不晓得明天发生什么事情啊，啊，现在哎呀，更多不知道事情了。我们有很多假新闻嘛，对不对？啊，我看新闻的时候，那个是真的新闻啊，那个是假的新闻啊。OK， 还有呢？现在我们的很多生活的用品啊，是否那一些用名人出名的人啊做广告那些就真的很好用呢？啊，很实际呢，还是不一定呢？就是不一定嘛，就是不能够确定嘛，你晓得吗？所以这些人呢，啊，哇，这个世界里面这个社会当中太多东西是不能够确定的了，是不能够知道的了，所以呢，他们就被称为是不可知论者。那问题就来了啊！问题就来了。那如果我们认为我们现在生活的社会是这个样子的话，那么根本我们就不可能在这个世界里面生活啊！你听懂我意思吗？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不晓得怎么会为生活里面的事情做决定啊！因为这个也不确定，哪个也不确定，这个也不是真是假的，那个也不是是真是假的，我根据什么去做决定啊？你这个觉得很复杂了。啊，很混乱了，对不对？所以呢，什么都不知道，什么都不清楚，怎么生活？那么我不晓得啊，啊，在我们的朋友当中啊，在人里面有没有这样的人呢？啊，不可知论者。哎，我看到我们当场很多学生，青少年人啊，哇，你们是很棒哦，啊，但是呢，如果有人问你们，家里没有青少年的？问什么东西的好啊？你们反应是什么？你们的反应是什么？ I don't know， 不知道。 I'm not sure， 我不清楚，我不确定，是这样子吗？爸爸妈妈跟你讲话的时候， I don't know， I'm not sure，啊，特别是老美的孩子都是这样子的，啊，老美的孩子长大都是这样，哎，什么都不晓得，什么都不知道。您跟他谈什么人生道理，没有兴趣跟你谈呢，啊，没有兴趣跟爸爸妈妈谈这些问题嘛？跟人生谈信仰啊，没有兴趣跟你讲，因为什么都不确定。当我们跟这些人啊谈论到人生道理、信仰的问题的时候呢，他们就是有这样的反应。实际上，我认为啊，这一些所谓的不可知论者，他们只是不想花时间去寻找真理，去探究到底神存在还是不存在。 They don't care， 他们不关心这个，不想去谈论这个问题，他们只是为今天能够活下去就好了。
啊，我是为今天而活，一天过一天，过的一天就是一天嘛。啊，明天怎么人都不晓得，就过今天嘛。你是这样想的吗？有一些人是这样想的呢。啊，但是圣经怎么说？圣经怎么说？圣经里面雅各书里面这样讲哦，你们说啊，今天哇，这个很有计划。今天或者明天，我要到某个城里面去，在哪里住一年，做生意赚钱。其实明天怎样，你们并不知道啊。你们的生命是什么呢？你们的生命是什么？你们本来是过眼云烟，转瞬间就消失了。你们倒不如说，主若愿意，我就可以活着。作者是或者老师。哎，你看，好像圣经是肯定你刚才所讲的那些不可知论者，明天怎么样都不晓得。对呀，但是呢，最后一句讲什么东西？我们应该怎么讲？如果神愿意，我就可以做这个；神愿意，我就可以做那一个。当一个人没有宗教信仰啊，当一个人没有宗教信仰，通常我们就会好像圣经所讲的这个人一样，按做自己的心意，按做自己的想法去过生活。但是你要做决定啊，刚才不是这样讲吗？你要做决定嘛，对不对？怎么去做决定？按照你社会的文化、政治的氛围，还有家里面你长大的时候爸爸妈妈怎么做决定，你就跟他怎么做决定嘛。我们都是这样啊，就学习怎么去做决定。但是问题来了，由于我们不相信有绝对的真理嘛，啊，对真理有怀疑嘛，不晓得那个真那个假，那个确定还那个不确定嘛，我们就很容易失去了做人和待人接物的那个原则，不知不觉成为一个没有 很好原则的一个人。啊，你想做这样的人吗？但是很多人现在就是这个样子。不过呢，我年纪大了，接触人多了无论什么年纪，我就发觉原来在人心灵的深处，我是讲你心灵的深处，你的心身里面都有一个莫名的渴求。那个渴求是什么呢？就是想知道人存在的意义和价值是什么。当你找不到人生的价值跟意义，你就躺平了，什么都不去干了，什么都不去做了， OK？ 你讲不出来，但是在你心灵的深处里面，你希望找到一个答案：人为什么还要活在这个世界上面？我为什么活？我为爸爸妈妈吗？为我的孩子吗？为工作吗？为社会贡献吗？那么伟大，很多时候我们都不晓得呀。但是这个渴求、这个需要，常常在不其然当中，在我们心里面就出现了， OK？但是我不想去想，我就把它压下去，不去理，不去理，不去理。弟兄姐妹，我告诉你，只有宗教信仰才能够对这个问题给你有答案。所以为什么信耶稣那么重要？当我们遇到这样的人的时候我曾经遇到这些人嘛我会怎么跟他们讲？我说哎呀，我从来不强迫人信耶稣的从来不。但是我希望你能够多去听，多去了解我很高兴今天你坐在这里，就是希望能够多听多了解嘛，对不对？感谢赞美主。我不鼓励你不明白什么东西你就去相信，这个是迷信基督徒也会迷信的不要做个迷信的基督徒。但是不要说我不去听不去了解我就不信，这个是迷信没有神，你听懂吗？不要迷信相信一个宗教信仰，但是也不要迷信这个世界没有神。保一个客观的态度去了解、去明白、去探讨一下，到底基督教的信仰到底是什么一回事 ？OK？ 因为我做牧师那么久，我告诉你，只有基督教的信仰才能够帮助我们找到人生的价值跟意义 OK？而且呢，圣经还给我一个应许，当我们信耶稣以后，他会赐给我们一个充实、一个丰富的一个人生。保罗怎么讲的呢？使徒保罗在那个罗马书第一章十九节那里说，上帝的事情人所能够知道的
原显明在人的心里，因为上帝已经向他们显明。啊，没有错。宗教信仰呢？啊，宗教信仰很多时候给我们一个好是好好高深、很奥秘、很玄妙的啊。因为神是个灵嘛，你看不到嘛，啊。但是上次我已经讲了，啊，看见为真，这个不真的了，现在，对不对？但是呢，哎呀，我们的感觉，哎呀，宗教信仰还是一个很高深、很奥妙的事情，是不能够完全理解的啊。但是呢，我们这个感觉是没有错的，人的智慧。实际上根本是没有办法跟创造者的智慧相比，创造主嘛，他的智慧当然比我们的高深很多，伟大很多，但是正因为是这个样子，正因为是这个，上帝呢就用人能够理解跟明白的方法来向我们显明，上帝就晓得我们智慧不足嘛，啊，不能够高过他的智慧嘛，所以呢他就用不同的方法，用人能够理解明白的方法向我们显明啊，让我们这些智慧有限的人能够认识他、知道他、相信他。而耶稣基督降世，就是上帝所用一个最具体的方法。你看不到我吗？好了，我让我的儿子成为人的模样，让你都看得见。你可以跟他听他讲话，跟他沟通，跟他了解，看到他行神迹奇事。透过耶稣一个最具体的方法显示出我对你们的关心跟爱，显明造物主对我们的那个关心。那圣经告诉我们说呢，当耶稣完成了他救赎的这个工作以后升天了嘛，对不对？但是呢，耶稣并不是好了，我走了，我做完了工作了，拜拜，不是这个样子哦。耶稣说我去了，上帝会差遣圣灵到我们当中，在我们生命里面。耶稣怎么说的呢？耶稣怎么说？在那个约翰福音十六章，他说我还有许多事要告诉你们呢，可是你们现在担当不了啊！他是神嘛，神的儿子嘛，我很多事情要告诉你，但是告诉你没用啊，听不懂啊，你不明白啊，因为神的事情真的比我们高深很多的。但是十三节，等到赐真理的圣灵来了 ，OK， 他要指引你们进到一个一切的真理当中。他不凭着自己的说话，而是把他所听到的，就从神那里听到的，告诉你们，并且要说出将来的事。他要荣耀我，因为呢，他会把我所说要说的告诉你们。啊，圣灵来了没？啊，基督徒。圣灵来了，已经来了，耶稣走了嘛，圣灵已经来了嘛。当我们决志信耶稣的时候，圣灵就来住在我们的生命里面。OK， 那么圣灵的工作就是要帮助我们知道和明白上帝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神。OK， 圣灵也会告诉我们说，上帝对我们和对我们整个世界，到底他的计划、他的心意是什么呢？圣灵会印证耶稣就是神的儿子。圣灵也会肯定耶稣在世上所成就的一些的工作，也会告诉您，告诉我以后我们走的路应该怎么走，因为他爱我们。所以呢，主内的弟兄姐妹朋友，我信耶稣几十年了十三岁信耶稣到现在，我差不多每天都读圣经、祷告。我的经验、我的体会告诉我，基督教的信仰是最有逻辑、最有道理、最具体的、有最具体的明证和最有说服力的一个宗教信仰。如果信耶稣的时间，你就会体会到我所讲的这句话。而圣经怎么说呢？耶稣怎么跟我们讲呢？耶稣对我们讲什么话呢？在马太福音第七章，你们祈求就给你们，寻找就会寻见，叩门就给你们开门，因为凡祈求的就得着，寻找的就寻见，叩门的就给他们开门。耶稣讲得很清楚，只要你们愿意去寻求，只要你们愿意去叩门，我就会来替你们开门。一开门看到谁？看到耶稣了，耶稣开门给你们嘛，你看到耶稣了，
哎，看到耶稣了以后，跟耶稣聊天呢、啊，跟他谈话了、啊，跟他做朋友了，认识他越来越多了。弟兄姐妹啊，慕道的朋友，我告诉你啊，实际上呢，基督教的信仰并不是那么难明白的，只要你愿意，神自己向你显明的，啊，神在你的心中愿意越来越知道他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神。啊，当然，啊，我们不是没有这样的经验，但是呢，有些人对信耶稣啊，心里面呢还有一些顾虑，有顾虑吗？如果要信耶稣？有什么顾虑没有？我看到有些人呢，他们担心哦，哎呀，信耶稣以后啊，啊，可能会少了一点自由哎，啊，会不会呢？信耶稣以后啊，甚至会失去了自我啊。OK， 那么很多事情可能我想做的，哎呀，现在耶稣现在不能够做了，啊，很多事情我喜欢的，现在哎呀，现在耶稣有可能不能够再做了，有这样的想法吗？OK， 对解释人呢啊，这个讲到啊，信仰会压抑我们的自我，有人有这个感觉啊。现在耶稣以后啊，哎呀，我的自我不能够发挥啦，我想做的不能够做啦，就这个样子。对解释人的顾虑啊，如果你问我的话，我就会首先问他们哦，啊，先会问他们，你们担心信耶稣以后，有些自己想做的事情不能够做，啊，自己喜欢干的不能够再干了。那些到底是什么事情？那些到底是什么事情？你能够告诉我吗？你能够写出来吗 ？OK。那么，如果我们真是有些事情，我们感觉到，哎呀，我信耶稣，我就不能够再做了；有些事情我不能够再干了，因为上帝不喜欢的，你晓得上帝不喜欢。那些到底是什么呢？如果是光明正大的，是健康的。上帝又怎么会不给我们做呢？不想我们去做呢？对不对？啊，上帝是一个至善、至美、啊、至完全的上帝嘛。OK， 如果是正当的事情、好的事情、美的事情 ，OK， 啊，为什么上帝不喜欢我们去做？所以，如果能够解答这个问题呢，你的问题就不是问题喽。你听懂我意思吗？啊？圣经怎么说呢？神的话真难好。上帝怎么讲？上帝说啊，像那个耶利米书啊，我只命令他们听从我，这样呢，我就做他们的上帝，他们就做我的子民。我要他们遵行我的道路，这样有什么结果啊？结果就是他们就会万事顺利。可是，他们不听从我。不相信我，不理会我，反而受自己那个顽固邪恶的心所支配，就变得越来越坏。上帝在这里讲什么东西啊？他指出啊，他对人的要求啊，上帝对我们的要求啊，实际上很简单，要求什么？听他的话，就是听他的话吧。遵循他的道路嘛啊，那么上帝对我们的吩咐指示我们应该怎么去生活，只有一个目的。如果你看这段圣经，哎呀，好像什么都听上帝的话，但是听他的话原来就一个目的，神要我们这样做只有一个原因，那个是什么呢？要祝福我们，为了要祝福我们，使我们可以完成他创造我们，把我们放在这个世界这个时间空间里面，能够实现自我，凡事顺利嘛，把你的才能、才职、神给你的能力、恩赐发展到极致，实现你的自我，这个就是神希望我们看到我们能够发生的事情哦。OK， 上帝呢从来没有想过要压抑我们，他心里面只有一个想法：怎么样才能够让这些人得到幸福快乐？这个是上帝对我们的心意嘛？但是呢？很可惜啊，人就是不肯听上帝的话。我们很怕上帝呢，啊，会不会捉弄我们呢？或者是哎呀，不准我做这个，不准我做那个。其实呢，问心啊，我们坦白问一问自己啊，我们想做的那些事情，实际上
都是一些见不得光的，不想暴露在光明当中的，不正当的，甚至是一些邪恶的事情跟念头。我们晓得上帝不喜欢那一些，但是我们好像放不下那一些，那个就是我们的问题啊。那么请大家留意听上帝怎么讲哦。啊，耶利米书32章，上帝怎么讲啊？我要与他们立永远的约，不断地为他们的幸福着想，好使他们专心敬畏我，不再背离我。41节，我要专心一意做什么？为他们谋幸福，使他们在这块土地上有根有基哦。弟兄姐妹，你看到这两节圣经哦，上帝讲了两次幸福，对不对？要为我们的幸福着想，这个是上帝常常为我们的幸福着想。另外呢，他是专心一意的要为我们谋幸福。所以让我再讲一遍哦，上帝从来没有这个意思要压抑我们的自我，相反，他是想让我们的自我能够实现，让我们被造的才能能够发挥出来，让我们呢的人生里面充满的人生的满足跟喜乐。我信耶稣那么久啊，我告诉你，上帝认识我们多过我们自己认识自己。你听懂我这句话吗？你认识自己吗？我们以为很认识我们自己啊， I feel what I feel。 对，你真的很认识你自己吗？啊，我们礼拜五有一个门徒训练了啊，我就帮助他们，这个礼拜他们又做一个personality test， 啊，这个个性的一个检验，我大概晓得我是什么性格，但是你为什么会这样表现？你怎么会这样想法？为什么会做决定？很多时候我们都不清不楚啊，不可知，真的不可知，啊，但是呢，啊，我们以为认识自己很多，但是实际上我们对自己认识还是有限，但是上帝认识我们比我们自己的认识更深呢，啊。因为他是上帝哦，他是神啊，他创造我们呢。OK， 我们以为最好的，在神的眼里面，他晓得这个不一定是最好的，因为他才知道我们所想的啊，以为是最最最美的了，但是神说还有更美的，你没有想到嘞。OK， 我的师父啊，我孩子的妻子哈，啊。他在 Cupertino 长大了哈，你晓得 Cupertino 吗？ Cupertino 在南湾区哦。为什么他在哪里呢？因为他爸爸妈妈的房子离那里一个高中很近，走路就会去到的了，是当地区里面最好的校区，最好的一个学校。OK， 那么他在哪里长大了？在那里读书啊，他读书很棒哦，读大学都是奖学金的，不用父母给钱的哦。但是呢，有一次他跟我聊啊，跟师母聊的时候，他说：“啊，现在我有两个孩子，我不要他们在库布丁的读书。”我说：“为什么？那个是好的校区哎，很多人啊梦寐以求都希望能够把孩子送到那里去读书哎。”他说：“不要，那里压力太大了，竞争太大了，读书很辛苦。”我在那里长大，好像失去了一个孩子童年跟青少年应该有了这种喜乐。就是读书读书读书补习啊，校外活动要进好的大学嘛，没有了童年，我不想我的孩子都是那个样子。我听得蛮有意思的哦，蛮有意思的。但是现在我发觉、啊，很多家长都希望我们的孩子要进名校哦，对不对啊？要到名校里面读书啊，读书读书读书。但是很多时候呢，我们不了解孩子在成长的过程当中啊，读书很重要，不是不重要。OK， 但是慢慢的会发觉，哎呀，中小学、甚至大学，都不是最重要的。你真要学东西啊，一定要到研究院里面。而且呢，礼拜五我们在门徒训练也讲过，人生当中你学到最多的功课，不是在学校里面了，
是在学校外面，而且现在还有物人网呢，啊，你在网上面学的东西多很多嘞，你晓得吗 ？OK， 所以呢，读书重不重要？重要，很重要，但是读书不是一切啦。如果你读书读得很棒，但是生活的不幸福不快乐，读书有什么用？这个为什么很多出名的人成功以后啊都会自杀呢？啊，这就是这个原因嘛，其中一个原因呢、啊。我们希望我们的孩子好，希望他们幸福，所以推他们要进大学啊，要读好的学校。但是实际上，我们不了解他们。这个帮助我们知道，上帝为我们所安排的才是最好的，因为他知道我们，而且他是神，他晓得前面的道路是怎么样。耶利米书二十九章，耶利米书二十九章他说：“唯有我知道我为你们安排的计划，我的计划是什么计划？不是灾难，而是繁荣。我要使你们有光明的前程。”这是上帝啊给我们的应许，他为我们每一个人呢、啊，是每一个人呢、啊，您啊我每一个他所创造放在整个世界里面的人都有一个计划，神为我们每个人都设计了一个计划，他这个计划需要我们有光明的前程啊，这个是他的应许来的，啊，问题是我们听了还是不听啊？上帝希望我们能够繁荣发达 ，OK， 实现我们的自我。但是我们相信上帝，你信得过他吗？哎呀，当然很多人说，哎呀，这不是这个都是我的问题了，我就是差一点点哦，啊，我就差一点点 ，OK。而且呢，牧师你晓得吗？哎呀，这个世界生活啊很艰难哦 ，OK， 没有时间呢。有人心里面这样想哦，信仰宗教啊太浪费时间了。啊，哎呀，信耶稣以后啊，礼拜天又要来聚会，对不对？啊，还有参加查经班啊、团契啊、小组啊，因为服事啊，那么多的，我生活已经很忙了，啊，已经很忙了，已经啊，啊，工作了，承受的压力很大了，我哪有那么多精力跟时间啊，去参加教会里面的活动？所以他们感觉到了，哎呀，信仰宗教太费事了。啊，我感谢主了，今天你坐在这里了哈。我希望你不会感觉是浪费你的时间，但是哪一些感觉到是浪费时间的人，让我告诉你我的观察是什么。实际上呢，他们心里说我不需要神，他不是不相信有神，但是他感觉我不需要有神。很多人感觉到我现在生活得很好啊，啊，我没有太大问题啊，啊，我不需要什么宗教信仰来安慰我啊，啊，我不需要有什么神来指导我啊，或者帮助我啊，我没有这个需要。圣经里面告诉我们呢，以色列人，我们听过以色列人嘛，对不对？他们在埃及做奴隶也做了四百年，神就怜悯他们，释放他们，让他们出来了啊，进到一个所谓迦南美地啊，一个应许地。哇，上帝真的很赐福他们。他们进去以后呢，哇，在哪里安居乐业，把里面外族人都赶走出去了啊！啊，霸占了他们的地方，越来越强大，啊，越来越兴旺。哎，到那个地步，感觉到，哇，我们多棒，啊，我们来这里建功立业，啊，我们在这里呢，越来越兴旺了啊。那么开始呢，就骄傲了，自大了，啊，以为自己什么都可以搞定啊。不需要神来帮助我们做什么。圣经告诉我们说，特别是以法莲跟那个撒玛利亚里面的居民呢，啊，所以呢，神就差遣以赛亚先知来告诉他们说，哎，众百姓啊，就是以法莲跟撒玛利亚的居民呢，啊，他们要知道，他们凭骄傲自大的心讲啊，这些人呢，骄傲自大讲什么呢？啊，有砖头掉下来啊，没关系啊，我凿开一个石头重建啊，啊，双树被砍掉了，没关系啊，我们找更好的香柏树啊，种更好的树。哇，你看到他们的口气哦，呵呵啊，很厉害哦，啊，他们以为，哎呀，到一个地步啊，什么事情我们都可以搞定，
什么问题我们都可以自己解决，我们不需要上帝。而且呢，我们可以用更好的材料，用更先进的一个方法去解决问题。当一个人骄傲自到哪个地步啊，就会这样想哦，啊！但是神说啊，你这样看自己啊，我就差遣以赛亚先知来告诉你们说，我要兴起仇敌，你们的敌人来攻击你们。哎呀，为什么神就这样做？目的是要让你们晓得，实际上有很多事情，实际是人没有办法去解决的，是你自己不能够搞定的，你处理不了的了。这个是出于神的爱啊！你们不要离开我啊！你们以为离开我，什么自己都可以弄啊？现在不行了，那还是需要我的啊！但是呢，我发觉呢，跟前往很多人跟以色列人一样。以色列人信耶稣的，不相信信有上帝的，他们相信的 ，OK。但是到一个地步呢，啊，他们就遗弃了上帝了。我感觉今天很多人，包括基督徒，有时候都是一样。当我们安顿下来，什么都行的时候，哎，好像我们就不需要上帝了，啊，我们感觉到我们自己有能力去应付一切的困难。讲心里面那一句，我们想自己心里自己做主，我们要做自己的主人。我不希望听神的指指点点，我要做自己的事，于是呢，就找很多借口，啊，找很多借口去逃避上帝，不想去见上帝。所以说，哎呀，去教会不是不好啦，但是呢，没时间哦，啊，读圣经啊，哎呀，我读书都读不了了，功课还没做好啊，啊，看电视都没时间了，啊，不过我有时间打手机，啊，我有时间就手游，我有时间呢，在那个。社交媒体啊，接收输送了一些的视频啊、照片啊。哎呀，牧师，你晓得吗？我有很多工作要做哎，除了工作了，还要照顾家里面的人啊，要老人家啊、小孩子啊，啊，我头顶上面很多帽子啊，啊，很多不同的角色我要去做的了。我现在生病都没时间，可以死亡，但是不可以生病啊，啊，太多事情要做了嘛 ，OK。那么有真理去追求认识上帝，哎呀，上帝你不是我啦，你怎么明白我心里面的感觉啊？你怎么知道我的艰难呢？啊，你能够帮到我什么东西？有些时候啊，人到了一个地步，感觉到我不需要上帝，也感觉到上帝好像帮不到我们什么忙。所以主的弟兄姐妹啊，让我告诉你，圣经一直以来的信息，从旧约圣经到新约，都告诉我们上帝爱我们。所以呢，因为这个缘故，他会用不同的方法，用先知，用圣经，有些时候呢，总会用一些极端的手段，就好像要兴起以色列的敌人，而他们晓得你不会离开我，因为我爱你，离开我就有灾难，没有好处。 OK， 为的是要帮助我们能够回到上帝的身边，不要离开他，离开他只有灾难啊，只有祸害。我真的很希望啊，弟兄姐妹朋友们，不要等到大祸临头，自己搞不定了，才去寻找上帝的帮助。我希望你现在就找点时间去认识上帝，跟上帝建立一个正常健康的关系，上帝呢就必定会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启示录啊，第三章怎么讲？三章二十节，看啊，我站在门外叩门敲门，如果有人听见我的声音就开门的，我要进到他哪里去，跟他在一起，也要跟我在一起吃饭。你看，神已经做了很多工作，主动的来找我们。我在我们那个叩门呢，在你的心门外叩门呢。OK， 敲门，敲门，敲门，开门，开门，开门。希望进到我们的生命里面，跟我们做朋友，跟我们的聊天，跟我们有一个很美好的一个的关系。他希望能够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以赛亚书65章第一节，上主说：“我随时要答应他们的祈求。”但是他们不求，
神是预备好帮助我们的，听我们祷告的，但是我们都不求。 OK， 我等他们来寻找我，但是他们没有来。虽然我一直在呼喊，我在这里啊，我在这里啊，啊，但是呢，这是一个不向我祷告的国家。我在这里，我在这里，我愿意帮助你，但是呢，你们不来找我。所以这时候呢，那这时候呢，神就要主动一点点，用方法来帮助我们呢。啊，上个星期呢，我到了个 Sacramento 啊，二富嘛，二富啊，沙加缅道，沙加缅度啊 ，Sacramento 呀，去讲道。那么崇拜讲了以后呢，完了以后呢，有一个姐妹啦，新耶稣的一个姐妹，啊，她应该60岁吧 ，OK， 不晓得啊，看起来很年轻。她就来找我，告诉我，不是你晓得吗？在我几年前，我遇到一个很严重的车祸 ，OK， 我真的是死过翻伤了 ，OK， 我有了一个灵魂出体啊，来一个的啊濒死的那个经验，哇！经过那个时间以后啊，我感觉到哎呀，上帝太怜悯我了，给我有这个机会，有这个经验，现在我对上帝是坚信不疑。但是呢，有经过那么痛苦的一个经验了。啊，虽然是一个很宝贝，不是每个人都有，但是一个痛苦的经验，让他晓得神是真实的，啊，他相信上帝。所以，主内的弟兄姐妹朋友，圣经说神爱世人，神爱世人，不是爱其他人呢，神是爱世人，是爱你啊，神爱你们每一个人，而且尝试用诸般的方法把我们引带到他的面前。希望我们能够透过耶稣的死跟复活，能够跟他建立一个健康正常的关系。上帝就祝福我们的，但是我们竟然把他推在一旁，置诸不理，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很多人的那个问题。希伯来书怎么讲？如果我们忽略了这么大的救恩，怎么能陶醉呢？这个救恩起初是由主亲自宣讲的，后来呢，听见的人给我们证实了，神要照着自己的旨意，用神旨奇事和各样的异能以及圣灵的恩赐与他们一同做见证。你看到吗？耶稣来了跟我们讲了，然后很多人做见证，耶稣真的是神的儿子啊，行了很多神旨奇事啊，赶鬼啊，然后呢，哎呀，又让我们看到很多神的工作在我们当中，哦，我们都是他的见证人呢。但是为什么我们还不信呢？上帝那么爱我们，我们要见到，要听到那么多的见证人围绕着我们，还有什么阻止我们去接受这个救恩？当然，你说，哎呀，不是，我就是差一点点，有一些事情我还是不明白。但是这个不足以令我们拒绝接受神的爱跟救恩啊！啊，我们当中做家长的时候，我们小朋友啊，很多时候的都不明白为什么爹爹妈妈、爸爸妈妈啊，要他们不会做这个，要他们不做那个，要做这个做这个，有吗？啊，我们家里面这是常常的事情嘛。我们都晓得啊，他们是为我们的好处啊，啊，给我们做不给我们做，都是为了我们以后的幸福啊，啊，但是你不明白。是说你是哎呀，我要吃糖果，但是不给我吃那么多。哎呀，你会 hyper 的，你会吃肥的，所以不会吃那么多。但是那个时候我们只喜欢吃嘛，我们不明白吧 ？OK， 原来爸爸是为我们的好处，为了疼爱我们。上帝对我们也是一样，所以有些事情虽然不明白，但是为什么我们还是会听，还是会相信？因为他们是我们的爸爸妈妈，我们跟他有关系啊。你信任他吗？当我们跟上帝建立了关系以后，你将会越来越晓得他要我们做的只有是为了我们的好处，从来不会要管制我们、压抑我们。当我们成为神的儿女，我们就能够更深去体验上帝对我们的爱，给我们的恩典是多么的丰盛。而他要求我们的很简单，相信他，听他的话，就是那么简单啊，不用做什么的事情。所以呢，
让我再鼓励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啊，前一个礼拜我讲的时候，不是讲那个巴巴吗？他的孩子被鬼附了嘛，对不对？啊，被鬼附，耶稣的门徒都不能够把那个鬼赶出来。这个巴巴到耶稣面前跪下来，向耶稣呼求：“耶稣，你救救我的孩子吧！”耶稣说：“如果你相信，你的孩子就会得救。”这个巴巴怎么讲？还记得吗？我信，但信不足啊，求主帮助啊。英文讲得更好 ，I believe, help my unbelief。啊，我是相信的，但是我信不足的地方，你帮助我。信不足的地方，你帮助我。可能现在没主了，他就相信了，他的孩子身上的鬼就被赶出来了，他孩子就得医治了。今天如果你愿意这样做的话，我信，但是信不足，求你帮助我信不足的地方，上帝同样会拯救你帮助你，以后你的生命会在神的带领底下朝着一个有价值有意义的方向去走，他会抚平我们心里面的忧虑不安不相信，因为圣灵开始在我们上面做工了。我们要祷告吧。天父上帝啊，求你给我们一个愿意相信你的心啊！虽然有时候的，哎呀，我怎么听怎么讲，好像是还是有点不明白。我们跟其他人一样，我们信但是信不足。求你今天让我能够祈求你帮助我们，在信不足的地方仍然去相信，因为太多的见证让我们晓得你的存在，太多的证据让我们晓得基督教的信仰是真实的，给我们有这样的信心去跟随主，以至到我们能够经历生命的丰富。如果我们在座里面呢、有慕道的朋友从来没有决志信主，我真的希望今天你听得到，或者前个礼拜你也听牧师讲了，如果你要感动你信耶稣，我鼓励你现在就邀请耶稣进到你的生命当中，以他作为你的救主。很简单，耶稣啊，你救我，你请救我，我相信你，我相信你神的儿子，我相信你 为我而死，接纳我成为上帝的儿女。那么简单的祷告，上帝就接纳你了啊，你就会成为上帝的儿女了。但是另外，我的基督徒也是这样讲，我们已经信主了，我们也是上帝的儿女了，但是有时候呢，我们到一个地步不再理会上帝了，我们要自己做主，求天父也要恕我们，帮助我们能够仰望上帝去过每天的生活。上帝一直是专心一意的为我们谋幸福的，只要我们愿意听从，我们就能够在主里看到他给我们的祝福是何等的伟大跟丰盛。求神的灵让我们晓得我们拒绝他来一个的错误，能够重新的回到他的身边听他的话。天父上帝啊，如果我们在座里面有弟兄姐妹朋友啊，刚才心里面向你发出这样的呼求，求你垂听他们的祷告，接纳他们成为你自己的儿女，感谢主你爱我们，你用诸般的方法把我们吸引到你的面前，愿意我们能够有勇气凭信心踏出这一步，以至到我们能够享受无胜的无尽的恩典。我们现在感恩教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